功高的行政院劳工委员会的主任委员王如玄主委，各位致辞，热烈掌声！大家注意，最热情的掌声，恭喜我们的王主任委员上台来给我们讲几句话好吗？都请王主任委员这边请，好，这边请，主委好，主委好，谢谢两位的主持人，谢谢，然后我们的林局长，还有我们在场的各位女士、各位先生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我想首先啊，恭喜我们获得第五届人力创新奖的11家企业团体跟个人，而且致上非常诚挚的一些敬意哈，尤其是在这波金融海啸，我想对很多企业来讲啊，其实要生存啊，已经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啊。怎么样在这波金融海啸，我们去想想过去数十年来我们整个业务的推动，哪些地方做得不够，哪些地方做得不足？以前啊，给他混的都没关系，因为反正。我们小部会嘛，也不太会有大事。可是我们这波的金融海啸呢，我们每次都跳到火坑上，都在第一线。哪些地方做得不好，哪些地方做得不足，其实一眼就可以看出来。能不能撑得过去，就看现在。所以我常跟我们同仁讲，怎么样利用这段时间来提升我们员工的技能，然后加强我们的竞争力，我想非常的重要。同样的，在企业界也是一样，怎么样在这波金融海啸里面，那么企业除了对外的竞争，在内部如何利用这一段时间，不管是我们的充值加定也好，或者我们的3.5万的人才培训也好，或者我们的整个有关于训练的补助也好，怎么样利用这段时间呢、啊？那么能够厚植企业竞争的实力，把一个危机变成一个转机。我想这也是一个时间点，而且我自己本身啊，有时候在处理劳资的议题的时候，某种程度啊，有时候免不了劳资有一点点紧张的关系。譬如说呢，工会法要不要定啊？那或者譬如说呢，劳资之间的一些互动的一些关系，劳资争议的案子怎么来做一些处理？某种程度有一点紧张，但是呢，我常常要讲的是这件事情，人才的培训啊。劳资目标啊是一致的，是一致的。对劳工来讲，怎么样有更好的技能，然后能够让他的工作条件、工作待遇更好；而对企业来讲，拥有优秀的员工，可以让他的企业更有竞争力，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所以我想，在这样的一个基础上面，大家彼此目标既然是一致的，应该可以把这个工作做得更好，做得更好。是吧？最后啊，我想还是特别感谢今天来参与的这些贵宾，也特别来再次恭喜我们所有的得奖者，尤其是我们这些人资人员，我想大家都是台湾能够长治久安幕后默默耕耘的推手，在这里也向各位致上最高的敬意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谢谢。热烈掌声，谢谢王主委及主委的部。